半小时后，黑色轿车抵达招待所。以后如果有机会，你还会回边境吗？会。那我们等着。李笑扯唇和他道别，站在路边望着轿车远走，眼神里透出了一丝怀念。他徒步走到自己房间门口，刷卡开门，甩手关上房门的刹那，一股气息让他瞬间警惕起来。房间里有人，温热的掌心一瞬扣住他手腕，转眼就把人抵在了门板上。熟悉的味道从头顶洒下来，李笑怔了好几秒，他来重城了。今晚去哪儿了？爷爷怎么来了？还在生我的气？听爷爷的意思，我不该生气。应该。那就没问题了，爷爷回去养伤吧，我困了。笑笑，告诉我，要怎么样你才能不生气？一阵令人心悸的沉默蔓延在彼此的周围，他不喜欢黎翘这般过于冷淡的态度。不告诉你南阳的事情是因为……原来爷爷到现在都不知道我是为什么生气。那你告诉我为什么？是不是以后每次吵架我都要直白地告诉你，我不高兴，我生气，说明原因之后再让你对症下药，这段关系你是不是连一点维护的心思都没有了？李翘，你闹脾气你生气都可以，为什么一再质疑我对你的用心？你对我是什么用心？让你的身边人，我的身边人全部联合起来瞒着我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受伤，唯独不告诉我。如果你觉得这很正常，那以后不管我受了什么伤，我也可以想尽办法不让你知道。抱歉，受伤不告诉你只是不想你跟着担心。南阳最近不太平，所以我才让人把交流会安排在重城。如果因为这些生气，我道歉，以后不管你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。悄悄，不生气了好吗？悄悄，不生气了好吗？就这么一句简简单单的诱惑，像是柔肠百转的小调，在黎翘心坎里不停地回荡摇曳。他是谁？南阳商少爷，以一己之力掌控四方势力的南阳霸主。这个世界上有几个人能让他低头？即便是商纵海，怕是也不能让商誉放下身段这般迁就。最后那两个字好吗？是询问，是妥协，也是一种包容的示好。黎翘嗓加发涩，心里是说不出的滋味。